大家觉得你们的联盟的杀手锏是什么？风趣，幽默。男女搭配干活不累。你是服用了含笑半步癫吗？我说，男女搭配干活不累，我坚信这一点，非常的和睦。对对，我们的联盟名叫做成功之父，因为我们都有失败过，人生会有很多的失败，但失败乃成功之母，所以我们叫做成功之父。很感人。那你哭出来。他哭了一下。还有一个选择，就是我们队的坐，你就坐在前面这里，到我们唱的时候再站前面走，或者从那走下来也可以，女王一点，他推我坐，对不对？我唱那一段，他推我走，他推你走，也可以，就我们还是保唱不保。成功之父加入了 Vanita 和娃娃合作，第一次就一拍即合。我唱的时候那个沙拉嘿，你在我旁边吧，好的，要不然我好干啊。好的。这次的公演歌曲叫做《不得不傻》。一首情歌，然后各自说了自己的情感观，对另一半的一些想法和渴望。对，他们都在玩硬的嘛，但我们就撒点狗粮。